我会全部订正，基本上该订正的我都会订正，好、哦，这样可以吧？好、哦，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，同学问你 I 是什么东西？哎、欸，同学 ，I 我们介绍过、啊，这个叫什么矩阵？这个叫单位矩阵。同学，我问你哦，单位矩阵它是一个方阵，它的特征是什么？它的主对角线的元素都是谁？一，其他的元素都是零。这个单位矩阵，它其实扮演的角色就是那个一的角色，对不对？任何一个方阵乘上单位矩阵都会没有感觉，都会等于它自己。它就是扮演那个一二三的一的角色，而且这个单位矩阵有一个很棒的优点哦，单位矩阵的乘法具有什么律？交换律。它跟其他人相乘，他们互换，基本上是 OK 的。所以同学，你知道单位矩阵是一个很棒的东西，因为有交换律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放心的使用所谓的乘法公式。好，在我们的考卷里面其实也有出现这个题目哦，所有同学看到这边，你看得懂这个题目吗？同学，有一个矩阵 A 矩阵哦，它是一个方阵，它平方之后等于单位矩阵。那么请问这个 A 是不是一定是单位矩阵，或者单位矩阵加一个负号？同学，你看得懂这个题目在问什么吗？我先问你，你看不看得懂这个题目？这个题目如果在另外一个世界里面，它的叙述是这样子的哦。来，所有同学看这边，在实数的世界里面哦。来，同学请看我这里 ，A 如果是实数，请问你。a 平方如果等于一的话，请你告诉我 a 一定会等于多少？对 ，a 一定会等于一，或者 a 会等于多少？负一。这件事情在实数的世界里面它是成立的 ，a 平方等于一嘛 ，a 一定会等于一或者负一。这件事情在实数的那个系统里面，它完全是正确的。但是我们现在来到矩阵的世界，请问你。A 矩阵的平方等于 i， 请问你这个 A 矩阵一定等于 i 或者等于负 i 吗？你觉得对还是不对？对。你觉得这件事情在矩阵的世界里面对还是不对？我跟你讲，这件事情有问题哦。这件事情其实是差哦。我跟你讲，这是错的哦，它有问题。我不要求同学要去证明啊、哦、但是我这样讲好了，你可不可以举一个例子？谁在讲话？这个。我这样讲哈，来，有没有同学可以举一个例子？举什么例子呢？我现在要请你帮我找到一个特殊的例子哈。来，两个矩阵，我们找简单一点的，两个方阵，二阶方阵相乘，然后你猜我要让它变成什么矩阵？哎 ，a 平方等于 i 啊，所以我要让它变成单位矩阵嘛，叫做谁？一零零一。好，然后我跟你说。这两个矩阵要长得一模一样，而且这两个矩阵不可以是单位矩阵或者单位矩阵加负号，听懂吗？你可不可以造一个反例给我？因为我们认为这件事情是错的，既然是错的，你要会找反例。高中数学、哦、其实很要求一个能力，对的要会证明，错的要会举例，你听懂吗？你找一个例子去推翻它。来，谁可以举一个例子？来，现在开始想，找一个矩阵，自己跟自己相乘会等于它，但是这个矩阵不可以是 i， 也不可以是负 i 哦。你们找得到那个例子吗？来，谁要讲？这个时候就是你讲话的时间了、啊。来，你要找谁？来，云志要不要试试看？四个左下角。哦，你说左下角怎么样？左下角是负一。啊，其他都是谁？其他都是一哦。好，来，我们看看云志的这个例子哈、哦，我们看看可不可以？哎，其他人不要讲话嘛，对不对？就尊重一下同学的讲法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哦。同学，你看哦，第一列乘第一行。这个跟这个做内积，不对啊，你的例子就不对了。同学，他例子把孤儿，你有看到吗？第一列跟第一行，这个一减一，这里变成零，所以他这个例子不行。我跟你讲，不行没有关系，你稍微修正一下，他就变可以。来修一下，没关系，我们给同学一点时间，因为举反例，你要试着去想想看哦。来，还有谁要举反例？我们班没有人举得出来，别班都可以。啊，零一一零，你说什么？零什么？一一零，零这个是一吗？对。然后这个是一，然后这个是谁？零，零，然后这个是零，一，一零。来，我们试试看真菌的哦。来，同学，我问你哦，第一列乘第一行，这样转过来插进去，一对不对？没有错。第一列第二行，这个是零，没有错。第二列第一行，这个也是零，然后第二列第二行，这个是一 ，OK。正勋的例子很棒，这是其中一个，这样可以吗？正勋好，来，这样可不可以？
看一下可不可以。我现在跟你说哦 ，a 平方等于 i，a 等于 i 或 a 等于负 i 这件事情不见得是对的，这样可以吗？郑勋就找出一个很棒的反例，请把这个例子写上去，这样可以哈、哦。好，然后现在问同学第二题，来，请问同学哦 ，a 加 i 乘上 a 减 i 会不会等于 a 平方减 i 平方？你觉得它对还是不对？不对。我跟你讲，它对不对？很简单，你先用分配律把它打开，打开之后再来考虑。来，所有同学请看这边，如果今天你用分配律把它打开 ，a 乘上 a 叫做 a 的什么 ？a 的平方，然后 a 乘上负 i， 所以要减掉什么？要减掉 ai。但是同学你要注意哦，我上次有讲过，它的分配律有分左右，对不对？你本来写在左边的，打开之后还是要写左边哦。这样你懂吗？你不能随便交换的。然后这个 i 乘上 a， 所以这里加上什么？加上 ia， 然后再加上不对，来 i 乘负 y， 所以这边减掉 i 的什么？ i 的平方。好，那请所有同学看到这边，同学我问你，如果这个东西要等于 a 平方减 i 平方的话，代表这个负的 ai 还有 ia 会怎么样？会消掉。那我问你一件事情，他们可不可以消？你觉得可不可以消？可以消，为什么？因为 AI 会等于多少 ？IA 单位矩阵的乘法有交换率啊，有交换率，这两个东西是不是刚好差一个负号？差一个负号加起来就变零矩阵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两个就可以消掉哦，对不对？你就把它消掉，所以是不是消掉之后就变成它，就变成上面这一个家伙？所以我现在问同学，第二个题目对还是错？对啊，它是对的，这一题是对的，是没有问题哦。你不要以为每一题都错哦，这样可以吗？哎，这样可不可以？知不知道我在讲什么？哎，可以哈。来，我们今天哦，先从这个题目开始哦。好，讲解完这个题目之后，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哈另外一个主题哦。溜的。哎，班长不要讲话哈。趁机聊天啊哈。来，下一个题目，我这边写一个例题，不好意思哦，这个例题我写在这个下面的位置哦，这个空白不用实在是有点太浪费了。这个题目，来，这个题目先给他两个赞，这个题目应该不难，这个题目给他两个赞哈、哦。好，这个题目是什么呢？来 ，A 矩阵长这样哈、哦，来，它叫做负一，负一，然后怎么样？一，然后零，它是一个二阶的一个方阵，然后求的问题很简单，求什么东西呢？求这个矩阵的什么？一百次方。来，请问它是多少？来，给同学一点时间，先把这个简单的题目写上去。好。欸、先把它写上去哦。A 矩阵是它，我要算这个 A 矩阵的一百次方。然后我跟同学讲一件事情哦，这种矩阵的高次方的问题，它的处理的方式其实是固定的。你知道它处理方式有几种吗？我跟你讲，欸、我需要写下来吗？我还是我用讲的就好。第一个，我跟你讲，通常你慢慢的去找，你会看到它有规律，要不然它一定会怎么样？一定会有循环。然后最后一个就是用乘法公式把它打开。我再讲一次，它的处理方式原则上只有三种，你把它写上去。第一种是什么？遇到这种高次方的问题，第一个就是找规律，要不然就是看到它的循环性，要不然就是怎么样？用二项式定理，就是所谓的乘法公式把它打开。像这个题目啊 ，A 是不是它？你要算 A 的一百次方，你说老师 A 的一百次方，这太疯狂了吧？没有关系，正常的学生应该这个题目都会怎么处理？来，你告诉我，我们先从 a 的几次方开始下手。平方。先从 a 的平方开始啊。所以所有同学跟着我一起算。同学 ，a 的平方你会算吗？哎，对。a 的平方，来帮我算一下 ，a 的平方是谁？要不要我算给你看？还是你们可以自己算 ？a 的平方啊，自己跟自己做乘法，来帮我把它算出来。哎，算一下，快点。我们算一下，其实很快就可以看出它有规律性或者循环这件事。来算一下是多少？算了，零负一负一负一，哪里？零一，哎，赶快写啊！
固定模拟。这个什么东西？零。这个是零，然后这个是谁？这个是谁？一，然后这个是谁？负一，然后这个是谁？负一。哎，这样可以吗？A 的平方，要不要我算一次给你看？不用吧，对不对？就 A 乘 A 嘛，好，列成行，算出来哈。来，那我先问同学哦，这个 A 平方你有看到什么东西吗？没有，这个 A 平方没有什么东西啊，它就长这个样子。所以接下来你应该做什么事情？再乘一次。来，我们再来算 A 的三次方。那 A 的三次方很简单，同学 ，A 的三次方就是把 A 的平方再怎么样，再乘一个 A， 是不是就可以了？a 的平方你已经算出来了吗？你再把它再乘一个 a， 就得到 a 的三次方。你大概做个两三次哦，就可以慢慢看出它的规律性。来，我们现在给同学一点时间，你帮我把 a 的三次方去把它找出来。来，快点！啊，那个郑宇凡不要再睡了，好，帮我把他叫起来。好。哎，郑宇凡，起床了。我在醒着呢。醒着哈，还可以哈。哼。哎、欸、，a 的三次方是谁？一零。哎、欸，同学会算哦。哎、欸、，a 的三次方是谁？一零。这个叫做一零，然后多少？零什么？一。一，对不对？好。我告诉你哦，做到这里其实就可以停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这个矩阵它不是一个一般的矩阵。所有同学看到这边，这一个矩阵，这个一零零一，来，你告诉我它是什么矩阵？它是单位矩阵，它是 i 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知道接下来如果你要找 a 的四次方就会开始出现什么，就会出现循环，你懂那个循环的意思吗？来，所有同学看我这边，我这边不会讲很快哦。同学问你 a 的四次方基本上它是 a 的三次方再乘上谁？再乘上 a。 可是我们现在发现一件事情，我们 a 的三次方是 i， 对不对？ i 乘上 a 你就得到谁？你就得到 a。 所以你开始发现哦， a 的四次方是不是又变成 a 了？然后接下来，同学，我再问你，那请问你 a 的五次方就会变成 a 的几次方？就会变成 a 的平方，对不对？然后 a 的六次方就会变成 a 的几次方？三次方。你有没有注意到，它已经开始产生循环？你有看到那个循环的规律吗？对不对？好，你开始慢慢做，你就会体会到它那个循环的感觉。好，那你说老师，这个题目我们不是要求 a 的一百次方吗？ a 的一百次方其实很简单。来，所有同学请看我这边哦， a 的一百次方。你要善加利用这个单位矩阵哦，同学 ，a 的三次方叫做 i， 那我问你，这个一百次方跟三次方可以用什么关系把它建立这样的连接？哎，同学 ，a 的一百次方是 a 的三次方再几次方？三十三。对，再三十三次方，然后再几，然后再乘上谁？再乘上 a， 对不对？是这样子，这个叫指数率嘛。a 的一百次方是不是三次方再三十三次方？这里就九十九次方，再乘上 a 的一次方就是一百次方。那同学 ，a 的三次方这个是谁 ？a 的三次方这个是单位矩阵啊，所以这个东西就会变成 i 的几次方 ？i 的三十三次方再乘上谁？再乘上 a。同学，那我问你，这个 i 是谁？这个 i 我跟你讲，你就想成是一二三的一。一的三十三次方还是一啊？对不对？单位矩阵你自己乘一百万遍还是他自己吗？任何矩阵乘上单位矩阵都是没有感觉的，对不对？就跟一一样，所以 i 的三十三次方就是谁？就是 i 啊，对吧？啊，同学 ，i 乘上 a， 你告诉我就是谁？就是 a 嘛。换句话讲，同学 ，a 的一百次方其实就是 a， 所以这一题答案其实就是他自己的题目，你懂吗？这一题的答案就是谁？这一题的答案 a 的一百次方就跟他的题目一模一样，来叫做负一，负一，然后怎么样？一零，这样可以吗？OK， 来把这个题目写上去。A 的一百次方，高次方，你可以慢慢做，寻找它的规律性。OK， 来，这是一个简单的问题了，请看一下有没有什么需要再讲解的地方。哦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问题哦。来，没有问题的话，我就要讲更重要的题型哈。哎，刚才这个是例题哈，来，我们这里再来一个重要的例题。这个例题我觉得它很重要，我给它207个赞哦，这个很重要的东西，207个赞，好，这个重要。来，这个题目同学跟着我一起写哦。来，已知，好，来，单位矩阵 i
来，它叫做100，然后010，然后这里是谁？001。OK， 然后我再告诉你一个 A 矩阵，来 ，A 矩阵长这样哦。哎，这个 A 矩阵它也是个三阶方阵，它里面的每个元素都是谁？每个元素都是3。来，把这个题目写上去哈、哦，每个元素都是3哦。好、哦，这样可以哦。好，然后这里设。假设来 A 矩阵加上这个单位矩阵 A 加 I 的几次方，刚开始先来一个小一点的三次方，好，这个三次方打开之后，如果它可以写成 A 倍的 I 矩阵，再加上 V 倍的 A 矩阵，然后要问什么呢？问小 A 跟小 B 是多少？哎，这个题目把它写上去，好、哦，我慢慢讲哈、哦。这个题型很重要，这个题型在所有的教科书、跟参考书，甚至在同学的补习班讲义里面，绝对都有类似的问题哈、哦。那我用一个很简单、次方比较小的，先帮你做一次示范。你先把这个题目写上去，好、哦，来，你先把这个题目写上去。这种题目做法是固定的哦，哦，做法是固定的，它其实有点单调，但是它会牵涉到每一年级的基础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要稍微帮你做个说明哈、哦。OK，A 加 I 的几次方，三次方，好，来，那个所有同学看我这边，同学我问你啊，这个题目你要怎么做？同学 ，a 加 i 的三次方，我们可以把它打开，打开它的系数会是谁？1331，那个叫巴斯卡三角形，对不对？嗯、对吧？对啊，它的俗名叫什么？乘法公式，讲的专业一点叫二项式定理，可以把它打开，因为它有两项，然后三次方，可以把它打开，对不对？可是我要先问同学一件事情哦，这是两个矩阵哦，这不是数字哦。两个矩阵的三次方啊，相加的三次方，你要用乘法公式把它打开的话，同学，矩阵可以随便用乘法公式吗？不可以，你要先检查它有没有满足什么律，交换律，有交换律才能用乘法公式嘛。同学，我问你 ，A 跟 I 有没有交换律？有，乘法有没有交换律？有，写在旁边。同学，我跟你讲，这种题目通常哦，它会这样设计 ，A 乘 I 有没有等于 I 乘 A？ 有啊，对不对？单位矩阵的乘法具有交换律嘛？对不对？所以既然有交换律，你就可以安心的使用你的乘法公式。那乘法公式打开，同学，你排列组合学的还不错吧？你告诉我，打开的第一项是谁 ？C3 取多少 ？C3 取3 a 的几次方 ？A 的三次方。有没有人知道这是什么意思？三个括号里面，同学，我跟你讲，这里有三个括号相乘，对不对？每一个括号都选择 A 这个矩阵出来，都提供 A。对不对 ？C3 取3是有一种情况，那乘出来就是 A 的三次方。然后你告诉我下一项是谁？下一项叫做 C3 取多少 ？C3 取2。三个括号选两个括号提供 A 矩阵，所以这里会有 A 平方。那剩下那个括号会提供什么矩阵？单位矩阵。所以这边会乘上 I 的几次方 ？I 的一次方。我这样讲应该不会太快吧？你还记得你高一下排列组合的？最后一个章节那个二项式定理可以吗？然后同学问你，再下一个是谁？再加上 C3 取多少 ？C3 取1，然后 A 的几次方？一次方。来，我问你 ，I 的几次方 ？I 的平方，对不对？最后加上 C3 取0，同学，我问你 ，I 的几次方 ？I 的三次方，这个叫做二项式定理。打开，请问你有没有问题？看一下有没有问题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哦。没有问题的话，所有同学看到我这边，同学我问你一件事情哦，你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 A 的三次方？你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个 A 的三次方？对不对？好，
这个 A 的三次方看起来有点讨厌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跟你讲，题目的设计哦，其实非常巧妙。什么叫题目的设计非常巧妙呢？来，请看这边，这个家伙叫做 A， 对不对？我们班的同学应该都蛮聪明的哦，所以我应该不用很细节的讲哦。虽然我也没有讲很快，同学，我可不可以问你，这个矩阵如果你把它平方，好，没关系，我把它写出来好了。你猜这个矩阵里面的元素长什么样子？你在脑海中做乘法。这个矩阵跟这个矩阵 A 乘 A， 这里面的元素会变怎么样子？这里面的元素全部都是谁？27啊！所以来，你把它写上去，每一个元素都是27，对不对？27，好，我写一次哦，27哦，来，都是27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从这里你会看到一件事情哦，同学，这个 A 平方，我问你，它跟这个 A 有什么关系？同学，这个 A 平方是 A 的几倍？你看得出来吗？我在找它那个次方之间的那个关系，几倍？九倍嘛，93是不是27？所以同学 ，A 平方会等于几 A？ 会等于9 A。然后我再问你哦，这个不用背，这个用推的你就开始有感觉。同学 ，A 的三次方其实它是 A 的平方再乘上什么？再乘上 A， 对吧？那 A 平方我们已经知道它是几 A， 它是9 A， 所以9 A 再乘 A， 这边变9 A 平方。对不对，同学？那 a 平方你知道又是 9a， 所以这边会变成几 a？ 会变成 81a。简单来讲，你好像有观察到一件事情，同学，每乘一个 a， 你前面这边就会多一个几倍？9倍嘛，这种感觉是不是出来了？对不对？来，你去哈。那比如说我再多写一个，同学，我问你 ，a 的四次方，来，你告诉我，它应该是9的几次方？9的三次方再乘上什么？A 对不对？你有没有注意到，每多乘一个 A， 它前面就会多九倍，它就会变成是原来的九倍，有没有？有没有那种感觉？好、哦，可以抓到这感觉哈、哦，可以哈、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做狸猫换太子的动作。什么叫狸猫换太子？我们现在把这个 A 的三次方，把 A 的三次方换成谁？81 A 啊，就换掉。来，我们现在开始写哦。来，西三举三是一嘛，所以这个家伙是81 A， 加上。来，同学，西三取二是谁？哎，我怕你这个不会算。西三取二会算吗？西三取二是三哦，然后乘上 a 平方。同学 ，a 平方是几 a？ 是9 a， 所以这里是9 a， 然后再加上啊，你会说老师啊，这个 i 呢？我跟你讲 ，i 就是一嘛，你乘上 i 等于没有感觉啊，对不对？这个 i 就不写也没关系。所以这里西三取一，这里是三哦，对不对？然后这里是 a， 对吧？啊 ，i 平方就不要写。最后这里，同学，我问你，西三取零是谁？一嘛，所以这边是不是 i 的三次方 ？i 的三次方就是谁？就是 i， 对不对？就是一的三次方就是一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所以这一题我们终于要得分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哦，这是81，这27，27加3，30，30加81是多少？30加81。等一下，这个不能算错，81加30。哎，111A， 这个不要最后毁在这里哦。111A， 再加上、啊、什么东西？再加上 i， 然后最后在写答案的时候一定要特别小心哦。同学，我的 A 是谁？A 跟 B 你写颠倒，你考试就把不了。同学 ，A 是一哦，这个 A 是一嘛 ，RB 是多少？111。好，看一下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，就这样。